嗨，来人好风一言讲一声给声 OK，Hello，Hello，今天开学怎样？什么情况？pain，什么东西 pain，upper pain。去学校，哎，你们已经去了啊？就是学校不是第一天哦，第一天是其他的 form 的人，对对对，自以为你们 form four。OK 啊，这个 Gatas 如果第十课啊，这个总多少烂 SBA 嘛？第十课的这个 Bagian B A C 的，它的答案我已经 upload 在 Google Classroom 了啊，这边啊这个。他的答案，等下我们去 go through 一下他的答案，他的题目跟他的答案啊，看他会问什么问题啦。然后我们就去看第九课的这个 practice 这些练习啊，过后我们去看一下这个第九课的，哎呀，我忘记写了第九课的这个索阿兰 SPM 啊，OK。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个 soalan bahagian kelas dua bahagian B 先哈。Macam gambar berikut berkaitan dengan penglibatan rakyat Malaysia dalam isu kemanusiaan,还有 keamanan melalui 这个一些 NGO，就是这个第十课我们讲到很多是 NGO，尤其是去到这个 Palestine 这个地方，对不对？啊，所以他问你，他这个问题就问了，你得让干 NGO，excuse me。Okay, terangkan NGO yang terlibat dalam perjuangan isu kemanusiaan di Palestin. Hanya ni terangkan saja NGO. Jadi semua NGO. Ni akan terangkan他的工作啦。So, 只有这个是四分的题目对吗？OK，所以要你terangkan。来，我们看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的 Aman Palestine 呢？Aman Palestine，所以你这边你可以解释Aman Palestine 它是几时注册的？就是 Didafta 是加入 Rasmi 在2006年。哎，这个可以变成你们的一个 notary casa for 这个 NGO 啊，我觉得看一下这边还有写完所有的。OK，然后这个 Aman Palestine 是什么的？Menjadi organisasi yang giat membantu rakyat Palestine secara kolektif, sistematik, peterusan，还有。格桑，然后还有什么呢？menyalur bantuan kebajikan 还有 sumbangan orang ramai。这个是我们在我们 nota 有讲的啦。他们怎样帮助呢？给他们就照顾他们这些，给他们一些福利，人民福利啦，包括了这个我们还去收集这个募款啦。Okay, 第二个呢？第二个是。第二个 NGO 叫 MAPIM 嘛，Majlis Perlindungan Pertubuhan Islam Malaysia，也就是由很多个 NGO 所我们讲 combine 在一起的。OK，所以他们的工作是进行这个志愿团体啊，membantu rakyat Palestin yang berdin yang yang terdindas terdindas 是被欺压的。OK，然后还有什么呢？mengadakan 这个 Hari Solidarity rakyat Palestin，这个是他们的松绑案呢？他们怎样去门帮助这个百姓？蒙阿德干哈利，Solidarity，Riot Palestine。然后另外一个是 Cinta Gaza，Cinta Gaza Malaysia CGM。所以你这个如果你不记不到他名字，你不用写了哈。虽然成立的，因为我对我来讲我有点难啊，要记 那个人的名字 Nadir Al Nuri Kamaruzaman。OK，然后你是记得啦，它是2013年啦，from 十加2013年，他们就开始进行这个 operation 啊，operasi 啦。OK，然后他们的工作是什么？mengutip 这个 sumbangan，mengutip sumbangan kepada penduduk Gaza。OK，然后还有什么呢？melancar program Ramadan 2020 dengan tema Ramadan bulan berkongsi kebahagiaan。他们有这个Ramadan，怎么不让 Ramadan 是斋戒月啊？这 program Ramadan bulan berkongsi kebahagiaan。然后他们门帮助这个门不列班端包括了什么东西？医疗啦，kebajikan belia 啦，
technology, infrastructure, pendidikan,然后pengajian Al-Quran, 还有生命跟budaya。然后第四个是 Muslim Care， 有4个吗？四个 NGO 你要懂的。2006年成立的 Muslim Care， 然后他们的sumbangan membantu Palestine dalam memupuk kesedaran dalam kalangan rakyat Malaysia 啦。关于什么呢？这个人道主义的 issue kemanusiaan， memupuk issue kemanusiaan dalam kalangan rakyat Malaysia， 就是让我们去membantu这些啦，让我们去可怜这些Palestine 的这些 rakyat。Okay， so 这四份来说，你们写是两个NGO 跟两个本杰拉善就满分的啦。这是他给，因为这个是搅拌嘛，他把所有的 NGO 这四个 NGO 都跟你讲了，所以他可以编我们的一个 notar ringkas 啦，在这里。Okay， so 当你要去读 NGO， 关于 NGO， 你开这个来读就可以了。啊 ，OK， 然后我们看第二题来讲 ，mengapa NGO dan rakyat Malaysia memberi sokongan padu dalam isu kemanusiaan dan keamanan， 还有你。memberi penjelasan lah. Ni kan ni jadi satu kebab ada timu ada. Okay, mengapa NGO hai right Malaysia memberi sokongan? Kuanyi ini juga isu kemanusiaan dan keamanan. Inwei, kita cakap lah, kenapa? Di satu sebab kita sikap rakyat, kita Malaysia orang Malaysia sangat ada kasih sayang. 很有爱心跟关心其他全世界的发展啊，发生事情。然后为什么呢？然后dengan memberi bantu masyarakat yang tertindas， dengan membantu masyarakat yang tertindas， kerana 我们第一个要问的是为什么我们会去有这个 memberi sokongan lah dalam isu kemanusiaan dan keamanan， 就是因为我们有这个 sikap penyayang dan sikap prihatin rakyat Malaysia yang membantu masyarakat yang tertindas。然后第二个原因是因为我们很berjuangkan hak asasi manusia， 因为我们很捍卫人权啊 hak asasi manusia， 然后我们要确保整个社会啊每一个人都得到这个公平的待遇， memastikan hak keadilan masyarakat terbela， 所以我们像勇士这样啦。然后第三个可能性是因为我们有这个金钱上的这个能力，看个人啊，还是有很多有钱人啊，因为我们本来是不可往案，melalui一些集团啊、大公司啊、melalui syarikat啦、一些 toko corporate， toko corporate 就是那些我们讲成功人士啊，还有一些 rakyat 啦、untuk dikongsi dalam perjuangan isu kemanusiaan， 我们有这些能力，我们这个金钱上能力，所以我们可以做出一些贡献来去维护人道这个人道主义啦。然后第四个可能是因为我们mendapat kelulusan啦。kerajaan， 我们得到政府的这个批准啊，尤其是这些 NGO， 他们要去mengutip这个sumbangan哦，他们不是随随便便就可以去mengutip上面哦，好像你们去做募款啊、募捐啊，这些你要得到这个批准先的，知道没有啊？或者是你要去外国去做人道这个救援的话，你也是要得到政府的批准，所以我们mendapat。kelulusan kerajaan， 我们政府国家也是menyokong lah， 的意思啦。所以membuka tabung kemanusiaan untuk memutip sumbangan kewangan dan lain-lain， mendapat kelulusan kerajaan untuk membuka tabung kemanusiaan untuk memutip sumbangan。 然后第五可能性是什么？因为我们有这个责任感，我们觉得我们mempunyai tanggung jawab memelihara keamanan dunia， 我们有这个责任去维护整个世界的和平跟安宁。So， 为了untuk mengelak konflik dunia berterusan， 为了解决这个我们讲这个纠纷啊，国家与国家之间的纠纷去延续下去，你不觉得很累的吗？每天打仗啊，打这么多年几十年还是一样的这种成果，死伤损失很严重，为什么每一个人全世界不能大家一起和平的活在一个地球上呢？对不对？为什么大家互相要竞争呢？不是竞争，互相要去我们讲竞争是 OK 的。我们讲那种我们讲比较公平上的竞争那种比较好的竞争是 OK 的。可是为什么要去侵犯人家的国家、侵犯人权呢？是不是？大家一起活在
安宁的活在这个社会不好吗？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原因是什么？文能当可可加慢，哎，很蛮多的啦，还是只要你选其中八个来写就是了。你要文能当，因为我们要文能当可可加慢，哎，我们反对这个暴力啊，哎，跟克拉库山本民兵有一些，克拉库山什么意思啊？我再想，克拉库山，你们懂吗？这怎么说？克拉库山，克拉库山就好像很。啊，连我们讲那些有一些政治人呐、啊，他们很贪的啊，贪婪啊。克拉库山，克拉库山不明辨，我们反对，因为他们为了自己的利益啊，说他消薄这些人民的一些权利啦 ，seperti isu Rohingya 咯。啊，伊苏巴勒斯坦啊，伊苏叙利亚，这些都是因为他们自己国家的内战啊，罗兴亚。这罗兴亚是讲因为他们的本名并是讲他们是佛教嘛，所以他们要我们讲他去攻击这些伊斯兰的这个人民，伊苏罗兴亚。所以我们国家很多罗兴亚的这些布拉里亚，你知道没有？我们手里很多这些罗兴亚，巴勒斯坦也是很多。然后还有什么呢？门能当所公安国龙安城的教案，哎，门达巴所公安国龙安城的教案，哎，就是一些慈善家，哎，我们得到些慈善家的 support 嘛。哎，抵达跟到人安乔瓦兰达马沙拉亚跟迪哈达比，所以我们不会担心咯，哎，我们不会担心一些我们可能不够资金啊，还是怎样啊，不够人手啊，是怎样啊？然后我们背了国龙安养人嘛啦，所以我们要捍卫这些比较弱的一些团体啦，弱势团体啦，哎，群体包括像orang tua啦、wanita dan kanak-kanak， 哎，membela golongan yang lemah termasuk orang tua、wanita dan kanak-kanak。然后为什么我们要去帮助人家？为什么我们要捍卫人权呢、啊？干嘛呢？因为这样子的话，我们去救援，然后我们去巴勒斯坦，我们去叙利亚，我们帮助这些罗兴亚人的话，我们可以让全世界知道，哦，原来马来西亚是一个小小的国家，可是。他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去厉害的门背了这个伊苏克马努香案，这样子的话可以改我们的 image， 哎，我们改 image 那个的，然后这样子的话可以吸引更多的外资进来，哎，蒙阿拉看克马苏看普拉波，是吧？你如果没有外资进来啊，国家是 economic 是不会进步的。可是现在很多我们的外资都跑掉了，就是因为我们一些 stupid 的政治家。你看之前我们讲回课外题啦，像那个一书那个酒题嘛 ，OK， 它是本地生产的酒，因为这个这些课题，你看可能很有可能，哎，如果我是那个题嘛公司的董事长啦啊，因为这些课题，哎，政治家、政治人啊、政治人物打压，如果是你的话，你会做什么决定？我撤资了。我可以选择去外国，我开我的厂在外国，我不要在马来西亚开厂了，不要开出厂，我可以去泰国，我可以去缅甸啊，其他的国家比较便宜的，不是更好，对不对？大部分又没有这样子的课题，我又可以保护维持我自己的品牌名字，然后可以就是不受到任何的这些政治的打压，不是更好？我去外国投资，我投资在外国开厂，这样子的话马来西亚就损失哦。马来西亚不能抽 tax 好吗？哎，我们这些工厂啊，你生产全部要抽 tax 吗？哎，给 tax 那子哇，国家是没有钱哦，是不是很笨？是因为一些 stupid 的一些政治家啊，搞到很多这些不拉波路啊，会撤资，他宁愿去外国，不要受到我们这些这些 issue politics 啦，我们讲啊的影响到，这很重要。这个是我另外跟你讲的这些东西啊，所以你要知道。OK， 然后 C 也是 K 吧？你看，adakah anda akan menyertai misi kemanusiaan dan keamanan yang melibatkan peringkat antara bangsa yang dianjurkan oleh pihak NGO？ 然后 Beli 讲，这个我不讲了。再问你，你会不会参与这些像这些志愿团体啊，或者像他问你，你如果你是有这种爱国精神，不是爱国精神这种捍卫人权啊，你敢不敢去这个巴勒斯坦，去这些战场啊，这些地方啊，去给予这些人道救援，你敢吗？或者是你试想一下，你是一个医生，你敢不敢去做一个无国界医生，去那边去帮助那些商人啊？这个也是其中一个。亚迪安就跟奥利比亚 NGO， 有些 NGO 他们会去
召集啊，好像一些护士啊，一些我们讲专业人士啊，像医生这样这些，他们讲，哎，我们一起去给这些人道救援，你敢不敢去？你会不会去？好像叫你 Beri Hujan Anda，这个 Hujan，这个 Beri Hujan Anda 呢，你不一定可以，不一定想要写会去啊，不一定呢，因为他叫你的感想嘛，你可以写 Yes，或者是 Dida Ya 啊到 Dida 没有 Yes 啊，他们还问啊，你不要给我写 Yes 啊，是 Ya 啊 Y A Ya 啊，说你 Yeah，你换什么原因？然后Dida 啊 Dida 或者是什么原因？哎，可我想看一下为什么你不要去哈、啊？呀，通常我们讲哦，我们要去，我们能当个山里曼呐，我们玩度这些人，通常我们都懂这答案。为什么我不想去呢？可能是因为哎呦哦，他的答案很官方，他讲我不想去，是因为我们马来西亚本身我们自己有很多这些软弱所在，我想宁愿留下来帮助我们本地人啊。OK，逻辑。马来西亚就跟孟加拉米本加的是本地版家啊，我们也是啊。尤其是现在啊，雨季啊，到处全马来西亚，到处在增水啊，因为我们要帮助他们。孟加拉米安查曼克萨拉，马来西亚是孟加拉啊，孟加拉米安查曼克萨拉马丹呐，马里巴卡瑞西科特伊达汉丹，你本查了？Yes，我们可能我们去救援啊，我们可能被抓吗？是不是？我们讲有几个，right，马来西亚里达汉被抓起来，对不对？啊，所以我们讲，我们担心我们会被伊达汉的里本查了干，这也是 OK 逻辑，可以被接受。OK，可能我讲哦，我先参与我们本地、我们自己国家里面的这些米西克马努西安先，然后我才去参与这些国际的米西克马努西安，或者是有其他答案呢？可能讲还有什么？还有什么你可以写呢？我不想去的。我突然间想到，我讲啊，可能我是因为塞安娜东干，我是独生子，是吧？必须门家哥。我的一步八步啊，不可以啦。OK，可是你这个你要写比较官方的这些答案啊，像这些啦，比较合理化的答案，你不要写你自己个人原因下去啦啊。OK，好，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tips 这个人可以引导掉他讲，这样你们回答的时候，你的一些 tips 上你要注意的啦。啊，给、okay, 啊，我们看一下一些诶，Gary info 一些 info 资讯啦啊，讲 pelibatan rakyat dalam isu kemanusiaan dan keamanan，membantu golongan yang tidak bernasib baik akibat bencana alam dan peperangan，这个是我们讲马来西亚人民有参与的一些人道救援的一些活动啦，包括了这些本加的阿拉姆是有天灾的战争的地方的咯，像啊，然后我们来看他们马来西亚的马德杜尼亚，然后我们 Nubu NGO。然后terlibat dalam isu Palestina 这些啦，Aceh、Sri Lanka、Suriname di Aceh 和 Sri Lanka。然后 rakyat Malaysia bersikap prihatin untuk membantu golongan yang menghadapi musibah。musibah 就是灾难的意思啦。这是其他一个，这个是一个 notarin 卡塞的，在你的课本里面有的。OK，我们来看一下第二题哈。第二题是讲关于什么东西？我看一下。哦，OK，这个是 class 个。关于到 Clastrian alam semester 了，对不对？啊，美国 merujukkan komitmen Malaysia dalam usaha mengekal Clastrian 啊，然后 sumbangan Malaysia 在这个 pengesahan deklarasi Langkawi，然后还有没有mengadakan sidang kemuncak？哎，在这个 sidang kemuncak 92年的时候，哎，在哪里？在 Rio 那边呢？还记得没有？第一次的 Rio。然后他讲，terangkan sumbangan Malaysia dalam pengisytiharan deklarasi Langkawi。哎，所以这个 part 里面你要去。读关于这个 Declaration Langkawi，因为我们孟西哈的嘛，就这个在全世界，然后孟西哈 Declaration Langkawi，所以你这个东西一定要懂。我们苏邦汉是什么东西在里面？OK，这个是透过 Kerja Sama，我看一下哈，Yes，Kerja Sama dengan negara Commonwealth，这 Declaration 涉及的国家呢是这些 Commonwealth 的国家，Commonwealth 的成员呐啊，马来西亚跟 negara Commonwealth。然后这个 Declaration 朗卡威主要是什么东西？维护阿拉姆什么啊？阿拉姆斯基达，OK，我们厉害的阿拉姆斯基达，Activity 马路线抵达的高温，哎，我们也把看这个鲁马格桑鲁马黑胶，本尼比山这个 ozone 和 pencemaran，
OK， 然后我们有这个在这个 declaration 上高音呢，是主要是 memorial Adam Skita 吗？然后为了要表扬这一个这些 Right Arm Malaysia 养啊维护这个我们讲环境保护环境的话，我们马拉山呢跟这个 Anugerah Rangkawi， 还记得没有？那个徽章有一个啊蜜蜂的那个标志的啊那个 Anugerah， 哎。So diberi kepada warga Malaysia yang memberi sumbangan besar dalam bidang alam sekitar. Ah, so, 就是颁给那些对社会环境做出很大的贡献的人呐。然后几时开始呢？91年。OK， 然后还有什么呢？melaksanakan dasar alam sekitar negara 在2001年，我们拿这个是一个政策啦 ，alam sekitar negara yang menjadi asas dalam pembangunan negara， 哎，变成我们国家的这个发展基础，哎，在我们发展之当，而我们也要维护这个环境嘛。这你读 geography 好像有哎，这个我记得风趣的 geography， 然后这个我记得我是有的，风趣 geography， 我们宣布啊。这个 Langkawi sebagai geopark， 它是由这个 UNESCO 承认的。哎， Langkawi sebagai geopark oleh kerajaan negeri Kedah bagi memastikan kelestarian terjamin。啊，所以这个 Langkawi 是不能开发发展的，是一定要保护它的原貌、四周围的环境。哎，然后我们来上那个Dasa teknologi hijau negara。哎，现在绿色科技啦，哎，说我们鼓励使用这绿色科技啊。然后 menggawal perubahan iklim， 为了要去 control 这个环境的变化。哎，现在环境你发现到突然间 环境的这个变化很极端，是因为是我们的地球啊，在这个地球软化，哎，导致到这个气候变化很极端。你突然间很冷，然后突然间下大雨，然后突然间很热，一些地方下大雨，一些地方是旱灾这样子。Okay， 这个是顺邦安呢。OK， 接下来还是讲关于那个巴西档案的，西档科蒙查布米的 Rio Brazil， OK， Malaysia 的顺邦安。也蛮多的哈、哦，这边，关于也是一样，这个你讲这些题目，像蒙里哈德阿兰斯基大就有分的啊，在西藏里面，所以你真的你要知道这个会议是讲关于什么东西，是讲关于政治啊，讲关于 economy 啊，还是关于什么东西？所以你讲到关于阿兰斯基大维护阿兰斯基大，这个就有分量，就有两一分量，哎，然后蒙古罗干 declaration agenda 21啊，这个 declaration agenda 21是什么的 ？document 本定 bagi pengurusan aktiviti manusia dalam sesebuah negara， 就是要讲要去 mengurus 这个我们的这些每一个国家里面的这些人啊，他们讲要去他们的这些他们的活动啊，哎，他们的活动会影响到这个环境的污染的活动，来讲要去 control。然后 agenda menyentuh menyentuh tindakan pembangunan ke abad 21，就在这21世纪的发展蓝图里面，哎，我们的 activity。怎样想要做人类的活动，怎样可以避免这个环境的污染，在这个发展的当额啦。OK， 然后这个 agenda 21也包括了什么东西 ？mengatasi masalah kemiskinan, keburukan, 还有 kemerosotan ekosistem， 对不对？哇，它是一个很我们讲很我讲算很穆利亚的一个我们讲一个cadangan案呐，也就是在我们发展的当额。OK， 我们要摆脱这个贫穷吗？摆脱这个饥饿吗？全世界很多个国家在这个饥饿症，知道没有啊？所以我们不要浪费食物，就是这样。Kemiskinan, keburukan， 当而呢，我们也要保护这个 ecosystem， 避免他们 merosot 啦啊。然后还有另外一个，这个 terlibat dalam protokol Kyoto 1991年，可以在哪里的？我们就讲过了。Protokol Kyoto 在巴黎举行的这个巴西档案 Alam Sekitar 在2007啊，tujuan 是什么？satu persetujuan sah persefahaman negara maju， 就是那些啊，你还记得没有？这个 Kyoto 就是那些
发展国家像中国啊、Russia 很大的国家，像美国啊，他们有这个我们讲共识，哎，不是就算是啊，他们会减少这个 gas 温室气体的排放，哎，蒙古人跟东北巴山 gas 温室气体，然后他们要用什么呢？就是尽量的可以改用这个太阳能啦，蒙古那安 technology 或是等那个巴哈鲁斯本地的那个 solar 啦。Mereka menerapkan dan menggunakan pakai segala saranan agenda, dan dalam program pembangunan. Jadi, kita harus mengambil agenda,的一些 agenda，会议的一些我们讲议程啊，我们也要遵守啦，把它纳入在我们的发展的那个program 里面，计划里面，不是因为开会这样子，OK，就这样子决定啊，OK，为了什么？确保我们这个 alam sekitar tidak terjejas 啦，然后可以把我们这些环境可以继续永恒的传给我们下一代，因为它是讲关于科。Lasterian 嘛，哎，我们做了什么贡献？我们参与这些 Degrassi 啦，这个西单科蒙恰布密所做的这些贡献，哎，说这两个一定是关于到 Alamskita 的啦，这个要记一下啊，因为这个蛮多东西可以问的啦，关于我们国家的贡献在环境的永恒里面。你看他 K 吧会问什么呢？身为这个年轻人，是新一代人啊，新生代啦，讲啦，我们要怎样去 mengekal kelestarian？我不用，你可以做什么东西？我们叫新闻马西干。哦，不是讲 bagaimana，他讲为什么？Sorry 啊，mengapa generasi ini perlu 啊，我看错了啊，所以看题目要看好了，不是 bagaimana 啊，我看错了，讲为什么我们要 mengekalkan kelestarian global？为什么？所以等下我看了答案，诶，怎么跟答案这样奇怪？原来我看错题目了啊，为什么？mengapa 是吧？对呀，对 mengapa？为什么呢？因为到时候的话，我们 mengekalkan kelestarian 的话，我们的 flora 的 fauna 才会。Habitat flora fauna 才会受到保护嘛，我们这些栖息地啊，哎，他们栖息地会受到保护，然后我们里还的什么阿兰比库丹呢？这样子的话，我们也可以维护我们的森林资源呐、啊，一些树啊，如果不维护维持维护它，过了70年，没些没有森林了咯。哎，你们记得吗？我看你们看新闻哦，他们讲马来西亚有几个森林哈、啊，好像有一个森林啊，是在全世界里面哦。在这地球上啦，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去就讲，减少这个可塞罗马黑胶，知道？哦，在什么国、什么州里面的一个森林有啦，我忘记了。马来西亚有一座森林是很重要的，做出很大的贡献，就是你们可以去谷歌一下，我忘记它名字，不懂是哪一个州的森林啊？不懂是巴哈那边的呢，还是沙巴沙拉瓦那边的？给 F2 啊？为什么呢？为什么？因为 ecosystem 比较 stable，ecosystem 比较 stable，能 atasi masalah pencemaran。Yes，ecosystem 我们可以 stable 的哈，就可以避免这个 pencemaran 哦。然后可惜了，可惜哈丹也是会受到保障吗？我们人类的可惜哈丹，哎，不是给当然也不是，因为我们这个有比较干净的环境，然后一些病菌啊、感染啊。然后这个病毒啊也会比较少啦。然后我们讲 min bekalan sumber alam yang berterusan，contohnya bekalan sumber air 咯，air yang bersih，这很重要嘛。这个很像 geography 哦，mengekalkan kesuburan tanah，mengekalkan sumber makanan yang mencukupi 啦。然后menjamin keselesaan，还有 kesejahteraan hidup，因为没有很多一些 pencemaran 啊，还有一些bencana alam 啊，
然后我们什么什么的家具也会受到保护啦。哎，也可以用另外一个方式来解释，是可以。那么你看看 industry 波兰中岸 ，yes， 为什么呢？因为像这个兰卡威，它是这个我们的州牌嘛，我们维护它，能保持它原有的这些样貌，这样给很多些游客，它可以来看，我来旅游。哎，我们把该搞瓦山，里埃达兰普山波兰中岸，可以提高我们的旅游业，然后我们可以增加更多的这些我们讲旅游的景点呐、啊，哎。菩萨婆兰种啊，他们去可以去观看、观赏，去一些森林啦、山洞啊，看我们瀑布啊，看我们的岛啊，哎，马来西亚很多很多很多的岛，漂亮的岛，在沙巴、沙拉，哎，在沙拉哇那边。这个就是讲，那兰卡威也是，Alright，好，所以这个你们可以去看一看呢。那说这个是刚才我们讲的啦，哎，有这个西单科蒙恰讲要去蒙哥高，然后 Degrassi Agenda do Brasado，哎，这 do Brasado 是讲关于那个 Kyoto 的咯。这 Degrassi 和 Gavi 是讲关于 Benchamaran 啊，哎，我们 Shortform 背起来 Benchamaran 啊，是给的，所以我们要怎样去蒙。去解决这个 Benchamaran Sekitar 就是我们这个 Deklarasi Langkawi 跟这个 Negara Komsel，然后我们搬这个 Anugerah Langkawi。可以啊，可以吗？这是第十课的，所以我们可以去看一看这个哈。我回去补习中心的时候啊，我会再整理给你们啊，这个总多少 SPM 我会把 Bot 1到 Bot 10的这些转栏 SPM 给你们，然后我们放起来，说方便你们去读。哎，等老师，这个我会给你们呢、啊，开学的时候。所以你们，因为你们第一年考完 SPM 嘛，我很难 scope 啊，所以我们就背诵这些了。All right，12月。我们安排讨论是讲学，一般是讲11月中要开学的，回去补习中心。我们考量到很多，还有一些还没有打完呢、啊，然后一些很多不确定性啦，所以我们就讲直接回去那个补习中心。哎，上网课我觉得我比较喜欢上实体课，这种可以比较面对面这样讲啊，有些东西可以比较好表达，你比较上网课，可没办法。对啊，上网课你上实体课至少可以比较有，不像我像自言自语这样子那种。对，太安静了。OK，再看怎样啦。我们可能还有很多变化啦，我们是这样子安排啦，可能是12月啦。好，来，现在我们去看，第九课。第九课，Dasar Luar Malaysia，我们的外交政策。OK，第九课是关于外交政策。OK，这边有多少题啊？这有十题的 objective。来，我先给你们点时间。有十题吗？OK，我给你们10分钟，好不好？10 minutes 去做一下这个十题的 objective。So 我们等下我自己 end 掉了哈，我们7点。等下我再讲啊，我看一下这边 end 掉是几点？7点。7点2个字，So 等下我们7点10分，我们重新转回来这里，可以吗？所以你们先做啦，1到10。
OK，好，我先 end 到这里啊，所以等下7:10我们重新就回来啊。我们先做一下这 objective 的答案题目，7:10。